来看桃园有消费者指控讲，伫连锁店食煎饺哦，特别食了，才看到讲亲像有加过橡泥糖，店家说这讲迄是肉。连锁业者是表示讲，若分店有影响到消费者的权益，违反合约得解约。伫有名的煎饺店买15粒的煎饺，食到剩3粒，详细看竟然有包过橡泥糖伫内底。那个是生肉，所以老板，你跟我说这个是生肉是不是？对，生的肉，然后它煮了以后，它就会分出那个血水，然后凝固成，那颜色很像口香糖。哎，没有，它就是口香糖。觉得蛮恶心的啊，就是当下就是整个身体发毛，然后有点想吐。但口香糖不是，就是没吃过，它是吃过的口香糖在里面。针对店家辩讲是青白，当事人叶先生真生气，请店家回看看是落去。店员唔拿将帽仔摕落来蒙头毛，然后将手放入嘴内，卫生真无好。倘查有不符合食品良好卫生规范准则规定项目，要求业者限期改善，届期未完成改善，将依《食品安全卫生管理法》第44条规定，裁罚新台币6万元以上2亿元以下罚款。昨天的话，长官他们就是有紧急在晚上就是到门市那里去做了一个集合。对，那针对门店的话，它有几点就是不符合公司规定。煎饺店大门锁起来，目前无营业。连锁煎饺业者回应，问市加名主严重影响消费者权益甲合约规范，会随终止加名关系，也积极甲消费者联系，妥善处理后手服务的代志。公司新闻采访报道。